史家镇又是怎么回事？二哥反应及时，我的人赶到的时候，他的人早都撤走了，镇上没有留下任何证据。那你又何必放火屠镇呢？因为范闲是个好人，只有这把火烧了，他才能跟二哥势不两立，才会永远站到我这边。那就更不能让他知道真相。母后，请放心，这世上除了疯子，谁会无缘无故做出这种惨绝人寰、卑劣行径的？真相只有一个：二哥行凶屠镇。你就这么看重范闲？谁不喜欢好人啊？大人，启年在这儿等您呢。我不是让你回家好好想想吗？跟在我身边全是危险。想好了，这么快？没什么好想的。夫人说了，1个月能挣这么多银子，别的地儿那是赚不到的。还有，大人是好人。好人有什么用啊？身边全是危险。大人，这世上的危险到处都是，唯独好人太少。话说回来，我算是哪门子好人啊？我身上毛病多的是，我怯懦、自私、贪婪、自负，有的时候安于现状，有的时候瞻前顾后。说穿了，我就是一个普通人。普通人遇到现在这局面，会怎么做啊？会怎么做呀？撂挑子不干啊！提丝也没了，线索也断了，我拿什么查下去？我凭什么查下去？与我何干呢？人啊，就是得学会独善其身。大人，您可千万别这么说。您的言行主张已经改变了很多人呐。谁呀？起码有我，王启年。我明白，撤我提丝腰牌，赐婚李承泽叶家。谁不知道叶家有大宗师坐镇啊？这门婚事一成啊，李承泽将来就是前途不可限量。陛下呀，就是保护他呗。心里委屈，我哪敢委屈啊？他什么身份，我什么身份？陛下护着自己儿子，应该的。所以你就不想查下去了？院长，我拿什么查下去啊？皇子犯法，我冒死进京向他进谏，他不听。好，我听他的，我活着回来，重新向他进谏一次，他还是顾左右而言他。我说什么有用吗？这世上我能相信谁啊？我能相信他吗？我能相信你吗？你信不信我没关系。我把这个给你包了。陛下把它扔到水里，说过要撤你的提丝吗？今天的所言，所有人都能看出陛下在护着李承泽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这件事就算过去了。化名为暗，这是要我潜在波涛之下寻找暗流。怪不得要扔在水里。想得过多，想得过多。
意思是这个意思。可是史家镇没了。如果你要不冷静的话，还有许多史家镇会没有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你真正了解你的对手吗？你是不是想到了你今后怎么做？我的对手是李承泽和所有像他这样的人。我不是我娘，做不到为了改变这个世界而活着。但我活这一世呢，最起码想要做一个自以为的好人，让我的良心能平静一些。我不想再看到滕子京死了白死那样的事儿，也不想再见到老金头那样无处伸冤的百姓。我要替他们说话，我要替枉死之人找回公道。所以你就要冷静下来，收敛锋芒，从头再来。监察院提司虽然权重，但孤身一人。你来京都很久了，应该有属于你自己的麾下。有忘其年，报告。诸葛还记得吗？自然不敢忘。诸葛死后，一处没有人治啊。我建议你呢，这个提司先把一处担起来吧。一处监察京都百官，牵扯极广，既是是非之地，又是鏖战之处。你刚才说想为民发声，搞垮李承泽，这个位置最好。陈院长，我这次北齐之行，听说了不少事儿。好啊，见世面。是不是我这一生都在你们掌控之中啊？如果我说我在帮你，你信吗？我敢信吗？毕竟你是他儿子。有句话我早就想问了，说，如果有一天我走了和我娘不同的路，你怎么选？不可能。如果就是这样的，那我一定选你娘。所以归根结底，你们帮我，还是因为我是他的儿子。说得对。那你们要失望了，我跟我娘不是一样的人。你要知道，世上没有一样的人，但你和你娘最本质的部分是一样的。我可不敢立这碑。立不立碑不重要，我想告诉你，你将来一定会走你娘的路，而且我现在做的就是确保你能走上你选择的路。一生都在被控制，还要确保走上自己选的路，这不荒唐吗？欲取先予未必荒唐。你是早就想好了？我曾经说过，你想做什么，我都会在。虽然我骗过你，但这句话是真的。那你现在还有什么瞒着我？当然有，但要保密。我还能信你吗？可以呀，但不能全信，人心难测。那我信一半，多了。这还是原来那块吗？比我想见你的人来了。
抱月楼的事别留后患。我知道。您怎么来了？这是范闲，姓范，是我儿子。没人给你钱。咱们庆国最讲究的是什么？是不是孝道？有没有父慈子孝这一说？有啊。远行千里回到京都，不是见驾就是见你，成何体统？他这是生的什么气呀？我没生气，我气什么呀？我是讲道理。我问你，范闲远行归来，不首先回府请安，是不是有违孝道？真闹大了，礼部是不是能参他？你说的真对，是。你也有认错的时候。但不是我叫他来，不是你。其实是我自己想来的。我是想擦擦这石碑。回家。你跟我一辆。您喝茶。宫里的事儿别太计较。陛下虽然扔里腰牌，却没有明旨。没有明旨撤去提司职务。陈院长提醒了。这里是京都，不是武者械斗。要想跟老二争锋，不靠一己之力，还要培养麾下嫡系。这点陈院长也交代。回头我到依附上人。陈院长是在帮你，可这是京都，总得留个心眼儿。可以信陈院长，但不能全信。人心难测，这点他也说了。他倒是言无不尽呐。不过有一条我不太同意。哪条？人心难测，对别人是不可以全信，但对家人却不理如此。哎呀，礼部那些家伙经常拿孝道来说事儿。我赶过来，并不是稀罕请安，我是担心你在官场上被人落下把柄。父亲大人金口玉言，我听了之后啊，茅塞顿开。想明白就好。哎呀，回来之后还没去看过婉儿，要不我还是先回家待2天，过几天我再去看她。哎呀，是得回去看看若若，你妹妹对你甚是想念。哎，你说范闲回来了？是的，少爷。我爹特高兴吧？爹，您叫我。哎，哥，你可回来了。这还什么都没问呢，就先跪了。这气氛我熟。抱月楼的事儿你知道吗？知道。谁是东家？我。这不胡闹吗？怎么能做这种事儿？娘，我就是想挣点钱。为了银子，连人都不做了？老爷，你饶他一命吧！啊，好了。
举家法来。哎，不用。其实他也是被人骗了。对，死者本来就不聪明，肯定是被骗的。娘，您平时不是说我挺聪明的吗？这会儿就闭嘴吧。不论是否被骗，既然犯了错，就要受罚。这顿打，他逃不了。其实我已经打过了。对，范闲他已经打过了。你们见过？啊，见了，上回差点把我打死。为何不跟我说？我哥说跟谁都别说，就让我在屋里待着。这些天不出门，是因为范闲？啊，那岂不是早就回过京都？确实回过。到底怎么回事？爹，这事说来话长，别让他一直跪着。站那儿。说到底啊，这件事儿还是老二给我挖的坑。反正情况啊，就大概是这样。抱月楼逼良为娼的事儿，他确实不知道。您听见了？我真不知道。抱月楼一旦事发，第一个抓的就是你。哎，别，他没跟我说是青楼，就说是听曲儿聊天的地儿。那怎么办啊？其实这事儿啊，只要我妥协服软，就能过去。那不可能。姨娘这么相信我？什么时候见你服过软呀？思哲这事儿你有安排了？短时间之内，抱月楼要想跟他撇清关系，不太现实。现在要想保他，就只能离开京都。有道理。那我陪思哲回儋州怼着，也不能留在庆国，不在庆国去哪儿啊？要北上，去北齐。太远了吧？也好，那我就陪思哲北上。姨娘不能陪，她得自己去。为什么？是啊，这是暗中远行，不是游山玩水。你好歹也是国公之女，你陪着谁不认识？那也不能让思哲一个人去北齐呀，他都没离开过京都。范思哲，你害怕吗？有点。我知道，这对你来说很难。突然之间就要离家远行，从锦衣玉食变成无依无靠、前途微薄。你别说了，越说我越害怕。但这对你来说也是机会。这哪算机会呀？人不离开家，就永远不会长大。你是不是也想过，想对某个人证明自己不再是一个孩子了，证明你并非做每件事情都是错的，证明你自己也可以被期待。我想证明，那就北上，找到你自己的路。他做不到。好，大声一点。好，我听不见，我能做到。错误是我犯的，我就承担后果。爷，我愿意去北齐。可你明明在害怕呀。娘，我是害怕呀，可是我也不能走在您的身后啊。我已经长大了。何时出发？今晚。这么快？快点好，娘，我怕再过2天我变卦了。哥，北齐是不是特冷啊？有点冷。好，那我多拿几件厚衣服啊，我怕一会儿来不及了。怎么一下子人全变了？姨娘，有时男人长大，只要一瞬间就够了。不行，我得去交代2句。还真
真有些突然。说到底啊，他还是被我牵连的。你刚才说的没错。什么？男人长大只要一瞬间就够了。命运嘛，总是突如其来。这小子没让我失望，不愧是我儿子。这些话，您倒是当着他面说呀。天冷了就记得加衣服，每天吃饭别马虎了。知道了，娘。您别送我了，再送我真舍不得了。行，行了，别哭了，您再哭该出皱纹了。你才出皱纹呢。走了，娘。范闲刚才说，有些话该当你面讲。马车备好了。谢谢爹。还有，你没让我失望。范思哲，不愧是我儿子。一路小心，我跟你娘等你回家。看什么呢？看雨。我从小就在京都长大，什么样的雨都见过，早就看腻了。可是今儿这雨，怎么有点舍不得呢？你就当是京都为了给你送别，感动的都哭了。要不你也哭出来？我不哭，我现在是大人了，大人都不哭。大人也会哭，有的时候长大了，想哭的时候更多。哥，那你陪我一块儿哭吧。北上的又不是我哭什么？就一句好话都不会说。什么？银票啊，这都是给我的。这是本钱，等到了北齐啊，你的第一个任务就是赚钱。做什么买卖你自己定，出什么事儿你自己扛着。别忘了，你要跟爹争钱，要跟你自己争。先你不用了，这钱得还啊，这是投资，等你赚了钱我得分红啊。咱们这亲兄弟还算这么明白呢。不要还回来啊！不，你放心，肯定不能让你赔本。你说这个挣钱是第一个任务，那第二个任务是什么呀？你还记得郭宝坤吧？啊，他也在北齐。别了吧，
什么别了吧？你都给他打得那么惨了，斩草还要除根啊！他现在给我做事儿呢。他都能给你做事儿了。你到了北齐，第一个先去找郭宝坤啊，然后呢？接下来我跟你说的话，记在心里，别告诉第二个人。那能告诉郭宝坤吗？别告诉第三个人。咱说话得严谨。闭嘴！哎，你的银子我记着啊，放心吧，亏不了。不用担心，那几个都是四处的好手，你弟不会有事的。多谢了。不用谢我。若不是院长交代，我可没工夫管你的闲事儿。哎，明天我到一处上任，要不要来看一眼？范闲吧，叶灵儿，看来我这轻功还得练啊。你快来快来，我跟你交代点事儿。你跟我交代什么呀？晚上呢？别打岔，我记性不好。婉儿料到你会来，提前躲出去了。婉儿躲着我，为什么？她让我跟你说，第一点，婉儿知道你很爱她，她也很爱你。第二点，因为第一点，所以她很担心你刚回来会面对很多危险，她希望你能集中精力，好好应对。第三点，因为以上两点，你最近就别来找她了，她是不会见你的。这话都是婉儿说的？这都是我理解婉儿说的话。哦。她说你会懂她的。哦，还有一点啊。什么来着？哦，她说她一直都在。我懂。哦，那麻烦你也帮我转达两句呗。哦，行，你说吧。第一，想你；第二，放心。怎么到我这儿你就不记了？就4个字儿，我还记不住。哦，有道理。你快走吧。真搞不懂你，想见就见呗，干嘛把自己弄得可怜兮兮的？眼下时局，他应该专心做他自己的事儿。我怕我见了他，就不想让他走了。真羡慕你们，我这辈子是没这福气了。灵儿，你要是实在无法接受陛下的赐婚，明日我陪你进宫，向陛下请命，把婚退了。我爹是不会同意的，我都想好了，大不了一死。你可千万不能这么想啊！家里已经在着手婚约的事儿了，我看着实在心烦。我能不能在你这儿住些日子啊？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
袁大人，来，慢点讲。还真来了。院长的意思，让我给你带个路，熟悉熟悉。哟，快！就这儿了。多谢啊，多谢。上面手。哟，这么热闹。医术嘛，与京都百官都有往来行走。诸葛死后，越发荒唐。来，这个搬进去吧。先拿。来，放那边，放那边。往里放。走啊，进来看看。你自己去吧，我懒得看。有好戏看，保证热闹。咱就这么进来，也没人问一句。云梦鱼，认识？南方大湖特有的鱼种，出了名的鲜美。南方，挺远吧？是。那这些冰块呢？去年从北方边境凿下来的，一直保存到现在，就是为了这些鱼吧。800里加急运来京都的。一个极南，一个极北，800里加急，就为了尝个鲜。你们3个干什么的？老王，小猪，严公子，提司大人。哟，连我都认识。院里有谁不认识提司大人呢？您平时这么忙，今日怎么来一处了？小朱啊，哎，院长发话了，小范大人以提司之职暂理一处诸般事宜。哎呦，那是天大的喜事啊！小人这就去禀报。哎，我问你，小猪是吧？哎呀，这人梦鱼是谁送的？这小人刚办差回来，不太清楚。行，那我进去问问别人。哎，对，小人还是去禀报一声，让大伙出来迎接你啊。不用，我自己进去看。这是要碰了。碰！都认识我吗？可以啊，挺气派的啊。麻将都是用琥珀的。大人是假的。我是假的？不，大人，琥珀是假的，只是瞧着像。谁送的？内库，他给咱们8大处各送了一副。大人，咱平时有公务的时候呀，那是绝对不玩。只是近来确实无事，请大人恕罪。外边那些鱼呢？谁送的？什么鱼啊？云梦鱼，就800里加急那个。这小人倒是不太清楚。这是谁管事？这也不知道？回大人，几位主管都请了假，一个都没来。也是近来无事。怎会无事？一处每日案卷文书，该审阅归档的可都不少。谁来操办？处理的主簿
这些杂事都交由他办理。这人在哪儿？就在侧院，小的这就去叫。不用，我自己去找他。你们呀，接着玩，玩得开心一点。哦，对了，玩差不多了，趁早把外头那些鱼给放，放久了鱼就不新鲜了。启田兄，老邓。监察院主簿邓子越见过大人。你认识？嘿嘿，就是。邓子越，正是属下。你认识我？从未见过。那怎么就跪了？回大人话，如今监察院谁人不知王启年王大人常伴您左右。再说了，您这卓尔不群的气质，剑眉星目的样貌，不怒自威的神态，我若再猜不出来，我是不是瞎呀？小云公子，行了，老邓啊，大人现在暂领一处诸般事宜了。当真？当真。天哪，这是天大的好消息啊！是不是？小范大人如果能来一处，那您做这一处的话，那一处这就从此以后就有主心骨了。我真是感觉，如久旱逢甘霖，他乡遇故知。行了行了，全是套话，随你是吧？就是。邓子越，站着说话。老邓，起来。谢过小范大人跟其他大人呢不一样啊。我问你啊，外面那些云梦鱼是谁送的？啊？别告诉我你也不知道。说。回大人，是检书司和兵部联名送的。一筐鱼还能牵扯到兵部？不是兵部，别人也没本事用800里加急把新鲜的云梦鱼送入京都。那检书司呢？此类鲜鱼都是先送往检书司，再由检书司按品序分类，再依次送往皇宫内院和6部各大臣府上。当然，检书司和兵部会留出一份，联名送往一处。都吃了。此鱼异常珍贵，故此有人吃了，有人卖。卖到哪儿？检书司。好极了，检书司送来的鱼再卖回检书司，这买卖可真好做，价钱也不低吧？或许是怕浪费呢。那这检书司和兵部干嘛上赶着给咱们送好处啊？你就照实了说。嘿嘿，这屋里边没别人吧？没有啊，那就说。回大人话，其实不光是检书司，其他6部都有礼相送。人缘这么好？您看，一处嘛，咱们一处本来职责就是监察京都百官，自然谁也不愿得罪一处。有了好处，当然也就不会忘了一处。这种好处你们也敢收？不是，他监察的收被监察的好处，何其荒唐！小云公子，息怒，息怒。要说他们，那不收也不行啊，所以这荒唐也算是合情理吧。怎么叫不收也不行？您看，做官嘛，大家都住在京都这片儿，3位大人也都应该清楚，京都百官之间关系本就错综复杂，有如蛛网密布，大的都不用说了，
哪怕是衣食住行、吃穿用度这样的小事情，你也绕不开这关系呀。如若不收这礼的话，那就算不肯同流，往后恐怕办任何事情都是举步维艰呐。邓主簿这为官的道理，倒是想得很清楚。一处案卷繁多，这些最近都是你在负责，一直都是。行，一处这边，你多费心。啊？范大人，我只是个主簿，上面还有好多主管呢。已经没了。从今日起，王启年、邓子越协助本提司处理一处大小诸事。大人，那剩余的几位主管，今日不在的，往后就不必在了。回头我跟院里说一声，送到别处做事。快点！你们给我看好了，我范闲，监察院提司代理一处。我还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这位严冰云，北齐回来的，心有多狠，手有多黑，可想而知吧。换句话说，那是要脸的人吗？你们看这眼神，杀气腾腾。他站在这儿什么意思呀？就是和我生死与共的意思。这样的狠人，什么事儿做不出来呀？你们懂吗？我们都懂。我再重复一遍啊！从今日起，一处之前主办全部作废。王启年、邓子越就是我的左膀右臂。在座诸位，我话讲完，谁赞同谁反对？王主管，邓主管，这客气了啊！那个以后大家互相咱们多帮衬啊！大方点，大家叫你。多帮衬，邓某以后一定尽力尽心办差。我再多问一句啊，各位可还记得当初入监察院所发之誓？第一句是什么？一切为了信我。说着说着就变成了一切为了生活。当初发的誓都忘了。一处是做什么的？监察院是做什么的？求吏治清明，保百姓安宁。你们当初的初衷都他妈喂了狗了！我不管你们以前怎么过的，从今天起，不许再这么过。所有的礼不许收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不收礼在京都会很难，是吧？人活着哪有不难的？你们出去上街上看看，看看那些百姓，他们都没说难，你们有脸吗？不过诸位放心，我这个人呢，其实还是好说话的。各位要小心，做了错事儿，千万别落在小严的手里，那才是真的惨。我管不着你们一处啊，都是监察院，一切为了庆国。行了，话我也说完了，该办差了。邓子越，大人，属下应该办什么差呀？刚门口那鱼我也看了，我觉着不新鲜。鱼不新鲜，送来的鱼不新鲜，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他检书司看不起我们一处，这谁忍得了？邓子越，属下在，带人把检书司给我封了。大人，恳请大人知道，检书司的戴公公那可是淑贵妃面前的红人呐。我知道，老二他娘嘛，喜欢读书，我见过。那大人是不是再斟酌斟酌？怕什么？听我的，该封就封。就算要封的话，以何罪名啊？一处这么多案卷，检书司就一点过错没有？那要这么说的话，自然是有。那还等什么？
带人去封。大人，我本来就是初来乍到，根本就难以服众，而且我这个职位我压不住简书司啊。那要不辛苦小严公子你带队一趟？一处差事与我何干？都是监察院为国效命。那就有劳小严大人了。我带队去封简书司，那你干嘛去啊？请人啊，戏台都搭好了，总得有个看戏的吧？请谁啊？大罗金仙。我就说这个人太冷漠，没礼貌，自然是比不过殿下。我也得说说你，来京都这么久了，头回到我这儿。是，确实是我不对。这不，亲自登门赔礼道歉。这是什么呀？云梦鱼听说过吗？云梦鱼，那可是透骨仙。咱们先喝上2杯，我让人呐蒸上这云梦鱼呢。全程炒变了，梅雨。心领了，千里送桶水，礼重情更重，是吗？送你了。彼岸，清清。哎，但我知道哪儿有鱼，所以呢？所以咱俩抓鱼去。我跟你去抓鱼，殿下没空。我就说嘛，满京都城里最有趣儿的人就是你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我早就说过，京城里别的衙门可以不管，监察院必须侍奉好喽。我说过这话没有？我说过没有？您说过，戴公公，咱们不敢大意，平日里没少打点，这不今儿还送了云梦鱼过去呢，那还让人家一处把咱们给围喽。我们也不知道啊。哪位主管来的？都没来。领队的说是姓邓，是个主簿。切！起来吧。哎。弄的什么罪名啊？就是克扣些菜钱之类的。这算什么罪名啊？来打秋风的吧。要不您能出宫瞧一眼？一个主簿他也配？你别看监察院在京城里权势滔天的，他这权势谁给的呀？咱们宫里给的。您不去，那边就还封着，这可怎么应对呀？爱封多久封多久。回头啊，跟御膳房说，今天宫里的菜蔬少了一些，尤其是几位贵人爱吃的青菜，没有了。这怎么成啊？上边要是问起来呀，就说一处威风，断了宫里的贡菜，我们简书司官小职微，无力抗争。那地下那边也减菜量了？你来宫里多少年了？这种话你也问得出口？属下知罪。禀戴公公，又什么事儿啊？范闲范大人已经赶去简书司了，
上前说话。范闲范大人已经赶到简书司了。怎么把范闲也惹着了？戴公公做事自有分寸，你下去吧。公公应该去。混账！戴公公做事由你来管吗？等，我为什么应该去啊？回公公，赶去简书司的除了范闲，还有二殿下。你说谁？二殿下。公公莫急，我多问了几句。二殿下虽然到了，却只是旁观，并未有怒容，应该不是大事。那就好。咱们简书司依靠的本就是淑妃娘娘，既然二殿下也到了，公公还是露一面的好，绝不能让殿下觉得怠慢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我得去。你叫什么来着？回公公，小的红烛。刚入宫的，在宫里有几年了。行，有个伶俐劲儿。你们都学着点儿。是。你跟我一起去。回公公，小人就不去了。大胆！戴公公的话也敢不听？你一边待着去。为何抗命？宫里得有人守着，简书司那边若出差错，也好应对。怎么应对？自然是寻淑妃娘娘求情。你留下。公公放心。你们都别跟着我。啊，是。哎，小红公公。老邓，去看一眼人来了没？是。王先生，稍等。那不敢耽误啊，这里边都等着呢。是，这什么？稍等一下。你看，我早听说啊，王先生这个人智勇双全，可惜我无缘相见。干什么你？这听说王先生是小范大人身边的红人。那么小范大人今天这个局面，他想要一个什么结果呢？戴公公常年给医术送鱼，这情分呢，还是有的，都是举手之劳。但是我们家小范大人可没吃着你的鱼呀。小范大人这不是刚刚到医处吗？您放心，我这都准备了。行，进去吧。哎，等一等，还有一件事。二殿下怎么也来了？这还有件事儿啊。二殿下在，这事儿那就好办了，对吧？毕竟咱们都是在京都为官嘛，做什么事情还是得守规矩的。
明白，明白。哦，教官大人吩咐我出来看看，人来了没有？哎，来了来了。哎，见着有份儿啊！大家赚钱，大家花。啊！老奴拜见殿下。起来吧。谢殿下。听说你这里有云梦鱼，是，来买2条。殿下开玩笑，回头让人给殿下送府上去。你这办的是官差，可不能不收钱。身为一个皇子，不能假公济私，这道理能明白吧？是，这老奴糊涂了。必安，给银子。不用，我请殿下吃鱼。哎，银子我出。不是这入账。回头我就入账。别回头了，这不有纸有笔吗？现在就记。哎，好。你别记这本上，记这本上。戴公公认不认识老金头啊？谁？老金头，一个卖菜的，欠了不少账。哎呦，这好像是想不起来了。想不起来了。这老金头如果跟大人有关系，他所欠的账我可以一笔勾销。不用，已经没事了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哟，戴公公这字儿不错呀。不敢。哦，跟这账册之前记的是一模一样。这么说来，戴公公都是亲自写啊。身负皇恩，不敢怠慢。那这账册将来要是查出什么问题，都得问你啊。啊，这个简书司呢，是为宫里办一些杂事儿，账有些细碎。如果大人看不明白的话，我跟您解释。细碎？不是细碎，是大局。简书司就是买点菜，哪有什么大局啊？戴公公，国家兴亡，你们这些太监是不是有责？是吧？咱们庆国刚跟北齐大战一场，也是边军威武，大获全胜。简书司该不该表示？啊，这边军的粮草不归简书司管。大局，往大了想。什么意思呢？简书司是不是庆国的一部分？是。那大战获胜，是不是与有荣焉？有。与北齐一战花了不少银子，对吧？对。这大战平定，朝中缺钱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是。那咱们庆国人该不该共度难关？该。简书司该不该负责？该。啊？该负什么责呢？国库空虚，到处缺的就是银子。简书司不想着为国解忧，反而变着法子贪钱，这合适吗？不，绝无此事。老奴为人最为老实，平时见着钱我都难受。大人一定是误会了。老实？我们监察院听说过吧？如雷贯耳。我们办案的手段，想必你也知晓一二。贪没贪钱自己知道啊。这账册查下去是什么后果？都缺钱啊，戴公公。简书司就不能担起责任，有难同当吗？
到后边说话。没事，都自己人。自己人。关于账目的事儿，这里还有一些补充，如果您不明白，可以回去自己看。喂，1000、2000、3000两。哎呀，3000两，还行吧。那话说回来，咱们简书司每天买菜也不容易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大家都是同朝为官，我做人也不能太跋扈，与人为善嘛。是。小范大人真是深谙为官之道。那说起来，简书司问题不大，是我唐突了。不是，应该的，茶叶是应该的。误会解释清楚就好。老赵，饿了吧？吃。没剩的饭了啊，咱各回各家吧。殿下那鱼你可别忘了啊！我一定给殿下送到府上去。殿下，要不要找人送你回府啊？不用，回头去。好嘞，一定得去啊！等你消息。这是欠你半年的水果钱。哎，谢谢您还记得，应该的，应该还，应该还啊！哎，今天水果新鲜，再拿点。好，你挑挑。看这个红线啊，你挑。哎，这个红线，哎，就这些吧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受贿啊！这件事儿，我一定会参与。你一个可不够，多找几个一块蹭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哎，这里来一个，不吃。这弹劾这件事儿，归哪个部门管？除了监察院，就是督察院啊。督察院。御史言官，怎么样？关系好吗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不是说了吗？多找几个人一块参我。辛苦您啊，把这个消息给我散出去。别人布陷阱，都是对政敌，你的好，比自己挖坑。拜托了，被参倒了没人救你。把这个，还有那账册、存档、记录，都交给全院长。是。啊，还有这个，如您所料，戴公公给的。都记上。是。那个戴公公根本就不记得老金头，没人记着他。
其实我也没见过金莲儿，不知道为什么总是忘不掉。老王，若是没人能站出来，他们这些人一辈子就只能忍着、守着。可是谁能站出来呢？谁能让他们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王法？这王法若是总见不着，谁还信呢？你说是不是我矫情？大人，我也想见见这传说中的王法。那就让京都开开眼吧。